认不认识张家辉啊？他失踪了。你还有个哥哥，为什么从来没跟我说过？您最近有没有见过我哥啊？他是不是还住在这儿？这种变态性凶手，你一辈子把他关起来。爸爸妈妈，你们抛弃了我，总有一天我会重新出现在你们面前。那每家每户门口上的记号怎么回事？